何真玉，你想要干什么？简单的，请你吃个便饭。便饭？你管这叫便饭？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说，你到底想要干嘛？你想多了，我是只是想跟我的室友和平共处，友好往来。你会这么好心？你以为我信吗？你看，这就是对我误解了。我也想借此机会，我们加深一下彼此的了解，方便以后的生活。你说是不是？ 请坐。不合我的胃口。那什么合你的胃口，你都可以跟我说的。你不会没吃过螺蛳粉吧？没有、啊。这个原理就跟煮方便面差不多吧。 嗯，行，交给我。嗯，对了，你再给我加个煎蛋在汤里，最好再来个鸡爪。 看来是真没吃过呀。 这个确实是这个味儿。呃、哦，我那边还剩了一半，你要不要吃点？啊，不用了，没吃。好吧。嗯，你要是受不了的话，我去书房。啊，不不，我受得了，哎，就在这儿吃。 嗯，<laughs> 好吧。 呃，我这、uh, 牛排，你真的不不来点吗？嗯，uh, 没事儿，我吃饱了。哎呀，我工作去了。哎<你>，你有事儿吗？你忙吧。哎，东西呢？记得在这儿呢、嗯、你要找什么，赶紧找，你别打扰我工作。哦，oh, 可能在那儿。 哪儿呢？难道我放到桌上了？哎，这不是江胜好吗？你认识江胜豪啊？我认不认识江胜豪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认识江胜豪？我当然认识了。我跟武金荣是好朋友，江胜豪是她老公。哎，这么说，耗子求婚成功了？而且很快就领证了。不过呢，这种情况、啊、闪婚。 闪离的几率也就很大了。不是你这个人思想怎么这么阴暗呢？你是吉荣的好朋友吗？黑粉吧你！我只是实话实说，啊。像我们律所每年处理这种案件好几起呢。你们律师巴不得全世界都离婚呢，这样你们才生意兴隆。我是看你认识江盛豪，所以我说这些给你参谋参谋。不需要。 可是你东西找完了没有？找完了赶紧出去！我跟武吉荣是好朋友，我没有理由要诅咒他。武吉荣是大明星，他的事情网上都能查到，你装什么大尾巴狼呢？我跟武吉荣真的认识。你认不认识这个？啊？陈佳兰，我出去。不是，别打扰我，我真的烦死了。我,我,我东西还没找到。我东西还没找到。 到底什么人啊，这么难搞、啊！今晚不管陈佳楠要做什么，哪怕他把家里当垃圾场，我也要忍住。因为要让他帮我约季荣。 记住，要笑。幸好我刚才收住了。你瞎溜达什么呢？起开！记住，要笑。谢谢、啊。 有什么事儿明天再说，看不出来我心情不好吗？啊，看出来了，看出来了，心情不好是要发泄出来的。我正在发泄。我有个办法，能让你一分钟之内心情好转。哇，哇，怎么这么冷啊？来。 啊！我这个时光是冬天，下次出来多穿点儿。嗯，不用了。嗯，行，谢谢啊。哎呀。嗯、呃，谢谢。嗯，好好吃啊！你要不要尝一尝？ 我抗糖，不吃甜的。你这人是不是特别爱装啊？我怎么了？幼稚。我说你啊，你一天到，你一天到晚打打杀杀的，像什么样子？切，不是你看你平时人模人样的，你怎么这么斯文败类呀？我要是斯文败类，我也请你吃蛋糕。 蛋糕你也吃了，你别说这个蛋糕了，就是因为这个蛋糕，我辛辛苦苦给他们做的，然后我做了那么久，他们居然说丑。他们说的好像也没错、啊。何正玉，你就是因为这个生气了？他们叫我请吃饭，我也请了。我我能当上记者，也是因为我自己努力得来的。 我不过是饭局上我早走了一会儿，他们有必要说三道四吗？饭局早走了，还不是因为耗子，就是江胜豪，他叫我走的。哎，你跟江胜豪很熟啊？停，你别想要从我这儿得到任何八卦信息，无可奉告。行。 行，我不问。哎，我们刚刚说到哪儿了？接着说。啊，职场。职场是一个小型社会，不做无效社交，但是不等于不社交，还是需要维持必要的人际关系。是不是就想说这些？道理你不是都懂？道理我确实都懂，可是耗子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他确实比那些无效社交更重要啊。 没想到你这个人还挺有原则的。那当然。这里、啊。嗯。奶油。哦。我兜里有手帕，你可以擦一下、嗯。那么麻烦。你你你干嘛呢？这这是我的外套。 我兜里有手帕，你给你拿手帕擦的。嗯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我这就给你擦，给你擦，我给你擦，别别。行，都不说了，我重要了。现在时间来不及了，我跟你说。没关系的。不对，我带不回你的衣服啊。 法律的存在是为了维护正义。你到底是为了费氏集团，还是为了追求的到底是公平正义的胜利，还是有钱客户的胜利呢？怎么回事？我的记忆又变了。不急了，哎，喝点水。何律师来了。何律师来了。何律师，请问你为什么选择做费氏集团的代理律师呢？ 各位，我坚信法律的存在是为了维护正义，所以，我这次会不遗余力的为我的委托人讨回公道。何律师，您不担心这次审判的结果会打破您向来没有败诉的光荣记录吗？我这个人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情，也不打没有胜算的官司，所以这一次，我依然会赢。所以，现在你已经掌握足够翻盘的证据了吗？何正玉，何正玉。 这支集团强拆打人是公认的事实，你身为律师，居然公然帮助恶人辩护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李先生，这里是公共场合，我劝你注意你的言辞，否则的话，我可以告你诽谤。来，来，大家都看一看，这是我哥的验伤鉴定报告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十级伤残啊！李先生，这里不是法庭。 如果你有证据的话，等到庭审的时候，如果你再扰乱我们发布会的秩序，我就叫保安。你叫啊！反正我们兄弟身正不怕影子斜。保安，别碰我！别碰我！哥，你没事吧？哥，来，你慢点。你到底收了费是多少钱？ 你这么做，你会遭报应的。首先，法律是讲究证据的，而不是因果报应。其次，你刚才所说的话，在场的人都听见了，我随时可以起诉你。何正玉，律师，我想问您一个问题。请问？何律师是律师界的不败神话，维护当事人的合法权益无可厚非。可是，据我了解，你的所有客户都是非富即贵。 何律师追求的到底是公平正义的胜利，还是有钱客户的胜利呢？你这个问题问的非常。我从业多年以来，你是第一个提问这样问题的记者。我的回答是。 都不是，正义在每个人心中的定位都不同，胜利也是没有统一的标准。我身为一个律师，我可以做的就是维护法律所界定的正义。你身为一个记者，我可以提醒你，刚才你那一番带有主观意图的采访，难道不是违反客观中立的采访精神？何正玉。 又练着呢。哎，我给你买的蛋糕，甜食可以刺激多巴胺，有助于心情愉悦。四个月前的我又不认识你，我替他给你道个歉。何正玉，这两天有点反常啊，我怎么觉得你像变了个人似的？嗯，是吗？哎，没有吧。 昨天请我吃蛋糕，今天又卑微的替四个月前的你道歉，然后又拿了蛋糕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你昨天晚上还要我答应你一个要求，说你想干嘛？你该不会还,还打着季荣和盛豪的主意，想要拆散他们吧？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拆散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什么意思都跟我没关系，都没有用。何正玉。 你该不会是因为打了费氏的案子，所以才身败名裂的吧？可不可以不要用“身败名裂”这个词儿、啊？我确实因为输了官司，所以才搬到这儿，但并不是因为你说的那件。你说的那件，我打赢了。你果然收了黑心钱。陈佳兰，我不怀疑你有正义感，但是你用错地方了。李自强的伤我们都看到了，伤检报告也是医院写的，这还有假吗？ 李自强的伤，大家是看到了，但是谁又看到费氏集团的人动手打人了？你是律师，我说不过你，但不代表你说的是对的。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但你应该相信法律，相信法官吧。 你这个是结果，不是证据。你还想要什么证据啊？在我的世界里，这件事还没有下定论，我自己会查清楚。陈佳兰，你别跟着我，不想看见你。你是伊、e、n e s 那个小记者？你怎么知道的？ 为什么跟踪我？谁跟踪你了？我是过来喝咖啡的。陈记者，我有公务在身，你要玩的话去别处玩，别妨碍我。我也有公务在身，你也不要妨碍我。公务？你也是来找李自立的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是你自己告诉我的。算了，我要去采访了，不要妨碍我。回来。你要干嘛？ 明访还是暗访？明访，你这一身打扮太儿戏；暗访，又太过于扎眼。那你有什么别的主意？一会儿你就跟着我，正常的坐到后面。记住，你不是演员，别刻意设计这些情节。 两杯特调，一个果盘，谢谢。李自立，你得让你哥把嘴闭上。您的咖啡。这个被告律师啊，可不好对付。要是出事了，咱们都得完蛋。你放心，我哥这个人老实的，很，我已经嘱咐过他。那我那钱？什么钱？ 哎，李自立，你不能过河拆桥吧？我可没你哥那么好糊弄啊！这你别误会了，啊，等官司赢了，赔偿款一到手，一分钱也少不了你的。嘿，你小子啊，真够孙子的，自残这招你都想得出来？我这叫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，不断掉胳膊拿不着钱，我这是在帮我。 对不起啊，刚才差点暴露了。李自强的司法鉴定报告出来了，同一个地方短时间内两次骨折，很可能是原告方为了诬陷费氏集团，自己对自己进行了二次伤害。显然，这并非费氏集团所为。记者要表达的是事实、啊，而不是情绪。 别总显得这么业余。再见。